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红火球。今天来继续 DIY 吧，我们来处理一下追风的中柱异音的问题。我这一台追风的中柱异音分成2个部分，第一个就是追风立中柱要把车子推下来的时候，会有很大声的撞击声。那第二个中柱异音是中柱会轮到摩胎而发出吱吱叫很奇怪的声音来。好，那一开始呢，我们就先来处理一下排气管。为什么是处理排气管呢？其实主要就是因为我车上那一支排气管是有一点变形的，导致它有一点大声。刚好我这边还有一支原厂排气管，我就先整理起来用了。但这个也只是随便洗一洗而已啦，没有用药剂，也没有科学证实这样洗有用，只是在网络上看到的一个偏方。那比较可惜的是呢，前面的部分没有画面，所以我就直接用讲的带过去吧。首先呢，先准备很惨的排气管一支，直接拿水清洗内部。那因为这一支呢，外表没有油油的，所以我外表就没有清洗了。洗好了之后呢，再准备小苏打加洗碗精，再加水1盆，把其中一边的洞口堵住。我是堵尾巴那边啊，我用一个小塑胶袋折一折塞住而已。再来呢，把混合好的小苏打水加进去，找个好地方把它放好，最好整支管都能泡到小苏打水啦。那我大概泡了30个小时左右吧。泡完了之后呢，就把水倒掉，再用清水全部洗一洗。这样子就可以来上我们的耐热漆了。先把消音塞拔掉，螺丝都卡死了，所以我是用小蜜蜂慢慢切开的啦。再搭配打击起子，慢慢的把它拆开来。消音塞呢还是很脏，所以我就用铁刷子把它刷一刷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要除锈了，用钢刷加上砂轮机全部磨一磨，磨到一半的时候就发现它其实已经锈穿了，所以可能之后还会再去找别的排气管吧。磨好了之后呢，就用去渍油把整个排气管的外观擦一擦，就可以来喷漆啦。我用的是恐龙的耐热漆而已啦，整支都给它喷成黑色的，原本是想要喷成双色的。因为追风的原厂管后面是电镀的嘛，本来想说要跟之前整理的这一支管一样，前面黑色，后面银色的。但是它已经破了的话呢，那就没关系了啦，整支喷成黑色的就好了，就不用这么麻烦，还要去给它喷双色的了。全黑的给它喷下去就对了，大约喷了2层吧，每15分钟喷一次，分2面喷，大约花了1个小时，慢慢的喷。终于要来处理最主要的中柱异音了。中柱异音主要就是因为挡中柱的橡皮不见了啦。其实很多车款都会有这个问题，很多速克达也会有这个问题。通常就是换了橡皮就好了。可是追风呢，已经这么久的车了，中柱橡皮早就已经停产了，而且也没有看到有人在复刻这个东西，或者是在卖这个东西，所以呢，只好自己做一个了。我用5金行都买得到的减震橡皮来做，再搭配抿头螺丝，就可以锁在排气管上面啦，也不会敲到螺丝。也是因为这些都是通用规格的东西，也不用怕停产。最后呢，等耐热漆干掉之后，就可以把消音塞和自制的中柱橡皮装回去啦。再来处理第2个异音吧，这个算是追风的通病啦，比较好处理，也有人在卖维修配件，就是我们中柱会磨到轮胎的这个异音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中柱的轴心磨损了，把轴心换掉就好。
我这里刚好有2手轴心，就顶着用，没有去买新的了，也没有特别去整理这一根轴心啊，单纯就是因为懒的，反正装在最下面也不会看到，就懒得整理了。先把整流罩的下罩拆掉，再把排气管拆掉，把车子力侧柱，把中柱轴心的 C 环拆掉，用1字起子拆就可以了，还蛮好拆的。再把轴心敲出来，再把准备好的背瓶上满油装回去。因为中柱是有弹簧的关系，所以不太好装。最后是2个人合力装进去的，2个人很快就装好了，1个人我真的装不进去啊。所以说呢，有朋友的感觉真好。总之呢，中柱磨轮胎这个部分呢就搞定啦。再来呢就是立中柱装排气管，当然是装整理好的那一支排气管啦。装上去之后呢，再测试一下，再把剩下的零件全部都装回去就 OK 啦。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解决了中柱异音的问题啊，包括下中柱的时候会很大的 bang 一声，还有就是在骑乘的时候，轮胎会一直磨到中柱这个问题啦。那牵车的时候，当然也会一直磨到中柱。好的，那这一次的 DIY 就到这边啦。可能有人会问说，为什么追风的 DIY 不要拍成教学影片之类的？我想说的是，追风这台车其实就已经没几台了，会玩的就会玩，不会玩的就不会玩，所以说会弄的也不会来看我的教学影片。那我就单纯分享我 DIY 的过程就好了，就没有要特地拍成教学影片的，因为拍成教学影片其实是比较累、比较麻烦的啦。以后有一些比较热门的车款，比较大众的车款，我再来拍成教学影片就好了。好啦，那这一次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麻烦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想看更多机车相关、汽车相关的影片的话呢，那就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吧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喽。